在俺们东北那嘎子来说，本命年是个躲不过去的坎。今年也正好是我的本命年，我不仅遇上了人生的急转弯，还踏上了一段不可思议的征程。一定到啊！上海滩真把自己当许冠强了。小徐，哎，导演，那个东北的虎牙演员怎么样了？没问题，您放心吧，货真价实两颗大虎牙。我跟你说，不许掉链子啊！问题。快起来，老妹儿！哎呦，没事吧，老妹儿？我没事。不好意思，老妹儿，我没看见。我真不干你的事。天，老妹儿，我都给你撞哭了，你这真不好意思，老妹儿。那要不那啥，我这兜里没有钱。要老妹儿，我给你唱一段，我唱可好了。那老妹儿，你听。咿呀个那里呀，月儿呀呀，哎呀。好好好好好，别唱，那都是人呐，尴尬尴尬。你真没事，老妹儿。我真没事，大哥，你看我在练习演戏呢，我在练哭戏，我是演员。啊，你是演员呐？哎，在这练哭呢是吧？走走走。哎呦我的妈，还给我吓的，我寻我摊事儿了呢，我还寻我遇上碰瓷儿的了呢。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，我真没事。我真没看见，老妹儿。我来电话了，那我接下电话啊。去吧去吧。哎呀，等会儿老妹儿，那个我捡一下帽子。老妹儿，我就等接电话。哎，大哥真逗。福贵。喂，哥，我富贵，你去上海滩没？这孩子净扯些没用的。小飞，你那边冷不冷？钱够不够用啊？哎呀，妈，没事儿，我那个今晚就进剧组了。哥，上海滩大不？哎，大，这地方老大了，不光地方大，风还大呢，差点都没给我帽子给我刮飞了，差点没刮水里去都。哥，你有没有帽子都是许文强，要是遇见个冯程程。更没了，哥，你咋去趟上海滩说话还挂不上档了呢？没事，那啥，哥饿了，哥一会儿去吃点上海的特色啥的。哥，你真行，你快去吃吧，记得上图啊。嗯呐，行。上海的卖店真大呀！哎呀妈，方便的东西。八，五块，三块八，必须选贵的呀，上海特色嘛，就它。美女，能泡吗？神经病！我能泡面吗？那边。谢谢啊，谢谢。一会儿上个图。都给我蹲着吧，都别动啊！来，把钱拿出来，把钱拿出来！真的，赶紧溜吧！快点！你长得挺好看，你处对象没，老妹儿？快点！跟你说话，哥，咋？啥呢？啥时候好姑娘了？快介绍小伙去！好嘞，哥。帮人转大哥，不，干嘛呀？什么呀？干嘛呀？有钱吗？骗人吧！
哦，大小，咱们就行了。这干啥忽悠我呢？通通拿出来！现在大家都走，在线支付这是店里唯一的现金了。耍我是吧？信不信脑瓜子给你通通都开光了？赶紧，快看，全拿！ 你干啥的？你干啥的？我瞅你许文强啊你啊！我是演员呢，啊？嗯，我东北的，你这口音呢？啊，那演员呢？啊，你这上海混的不错呀，这回。啊，还行吧。 你这枪端的也不行啊！我们演员讲究非常专业的演技，就你这端枪嘚嘚嗖嗖的，要不那啥，我教你吧。干啥？哥教你？你真开枪啊？哥，我不故意的，哥。妈，水枪啊！哎呀妈，你哥屁都吓凉了！我的天，你这也太不专业了，你整这玩意儿。 谁不专业啊？哥，他说的。你说的啊？哥，没说，你说我呢？就你这智商，要哥来这玩意儿，你早被这傻蛋给忽悠了。最厉害。那必须的，那哥这智商。还有，你看，咱们有了这个，咱就有钱了。搁这啥呀？等会儿哥。 小徐，咋了？之前联系那个东北演员小飞侠，到现在他妈联系不上。哎呦，那得抓点紧了。哎，小徐，快帮忙！来了来了，赶紧来！不接电话呢，大哥干啥呢？瞎呀你啊！ 大哥，说咱好不容易干一回，你说整那些破衣烂衫的，还给咱整天桥底下待一晚上，你说太亏了。不是啥亏，这哪是烂衣服呀？全新，红秋衣、红秋裤，你看还有红内裤、红鞋垫，都有。过年哥都不用买新衣服。哥，那你要这么说的话，你这里边你得分我一半。放心，这衣服剩的衣服全是你的。 看着了吗？我听说啊，只要拿手机一扫，这钱全都是小飞侠。可你太仗义了，哥！哎，这不我哥这袋吗？大哥呢？你大哥呀？谁你大哥呀？我大哥，你大哥。干啥呀？啊？欺负人呢？还不服啊？是不是我干的意思？我俩怕你啊？欺负人呗？是不是干的意思？我干你怎么了？大哥，你干他哥。 啊！是不是干的意思？干啥？哟！啊！哎呀！大哥，练过了。怕什么你？哎呀，大哥，你这大冬天你烦啥呀？热不热的？快说！我大哥呢？啊，我知道大哥，就那面就超市美女，完就捏方便。啊，我明白了，该你。 哎，对，是不是该你啊？对，该你。对，还有包，大哥，这，大哥，外面冷，大哥。该你啊！啊，该你。
谢谢你昨天在便利店的保护，很抱歉没能看好你的行李，被两个盗贼拿走了。我帮你付了住院费，还有500块钱留给你。上海承载着梦想，也承载着艰辛。祝你在上海一切顺利，冯程程。冯程程，真有冯程程。哎，哎呀，这这么亮啊！牙，牙，不对称呢。这上镜也不那好看呢。哎，小姑娘，你的牙齿处理好了，下周一定来拔牙的啊，好吧？干嘛？哦，对了，你那个棉球啊，咬在牙齿里，两个小时以后才能吐掉啊。不能让它出血，然后吃温热的东西，好吧？好，谢谢。没事，再见啊。你好，大夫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你看我这个牙拔掉得多少钱？你的牙有点畸形生长，一个拍个片子大概要几百块钱。几百呢？那么贵呢？不贵啊，来，先躺上去，好吧？来，躺上去。时间也不敢烫啊。拔个牙哪这么费劲呢？哎呀，怎么自己拔牙？啊，徐导，徐导，哎，徐导，啊，谁让你坐这儿？这是你坐的地方。你不是昨天晚上就到吗？怎么现在才来呀？徐导，我这是在赶什么？剧组不兴喊徐导，就是徐哥，听着没？低调啊！啊，低调，低调呗。哎，等等，牙呢？牙？啊，我这不整整形磨磨吗？谁让你磨的？这磨完齐刷的，这不挺好吗？哎呦我去，哥，就现在我这小颜值，演男一号不成问题吧？我身上的钱呢，都置办这身行头了。我这小衣服，我这小围巾，我这头型，怎么样？带劲不？带劲个粑粑！我跟你说啊，你现在牙没了，什么都没了。哥，滚！这不是他们结婚准备的背面吗？哎，玫瑰走了，这背面也用不上了。他爸，你说要是当初小飞不和玫瑰吵吵，玫瑰也不至于出车祸。哎，你这话就说的不对了。他俩打小只会唱二人转，这玫瑰突然去上海当演员，这小飞能同意吗？现在玫瑰走了，小飞也不唱了，这家呀，好像散喽。哥，有充电宝吗？哎呦我去！哥，你说你这是因为啥呢？我因为啥？你说你好好的牙，你磨它干啥？那我那牙没了，关你啥事呢？是我跟导演保证，给他找一个地地道道的东北虎牙演员。你现在牙都没了吧？我被导演骂一顿，我现在工作还不知道怎么回事呢。那导演也太欺负人了，哥，你在剧组不也是导演吗？你就不能跟他干一下吗？我不只是个副导演，你副导演那也一人之下，那万人之上啊，哥。在过去，那你就那都是宰相。行了啊，你没进过剧组，你不知道，跟你说也不明白。哥，上海也不是我的福地，头一天来，行李就丢了，让人给我干一顿，牙都打丢了。最重要这手机一天一宿，一点电也没有。我寻思上剧组，吃一盒传说中的剧组盒饭。三分钟不到，梦想给我干稀碎。行了，弟弟，
你别怪哥哥把你框到上海来就行。那我能吗，哥？这一给我整上海就挺好的了。人生啊，哎呀，这刚充电就来电话。那哥，我先接个电话，哥，我先接电话。富贵，哎，富贵，可算找到你了，我都在街里流浪了一天一宿了，他们说你在街里，这上海全是街里。哥，你在哪儿啊？我都饿了。哎呀，富贵，你别尿急的，那啥，你找出租车，你上那个南汇路8888号，你上这儿来找我来，我在这等你啊。哥，出租车太贵了。哎，哥现在是剧组演员，那个不差那点车费钱啊，你抓紧来吧。好了。你这样吹也不怕被揭穿了呀？哎，糊弄一天算一天吧，咋整？明天我都不知道干啥呢。对了，哥，那个剧组住的旅馆，我们能住吗？能啊，我给你弄个剧组价啊。哎，进屋进屋，往里走。哎呀，那洗手间你看着干啥？哎呀，哥，这酒店也太高级了。床单都这么白呀，哥，你真是发达了。哎呀，发啥达发达？哥，你不是今天拍戏吗？啊，我那个今天没有戏。哥，我问问你，你在剧组演什么角色？剧组给不少钱吧？啊，那个主要角色，坐着。哎呀。哥，男一号啊，真厉害，你真能干。大哥，大爷大娘老惦记你了，你就惦记你在外边啊受冻受饿。你有时间呢，往家里打个电话报个平安，手机别老关机，多让人惦记。哎，不是不打电话，这手机没电了，你不刚充上吗？哎，对了，大爷大娘啊，让我把这钱给你带来，这次来啊就是给你送钱来了。富贵，这小飞都大半年没唱戏了，他身上哪有什么钱？你帮大爷个忙，到上海去跑一趟，把这钱亲手交给他。大爷大娘，你们放心，我一定让小飞侠重回舞台。哎呀，我这说不要他们的钱，我那就是不要。你看我这现在，这差钱吗？这不差钱。你这样，富贵，你回去拿回去给他们拿回去。哥，那咱俩商量个事儿行不？你看你现在在上海混这么好，带带兄弟，上海滩又这么大，我也不想回咱家那旮旯。以后我跟你混，你就是许文强，我就是丁力。啥呢？你不回去了？对呀，我就跟着你。咋的了呀，哥？脑瓜疼啊？哎呀妈，你快坐那去吧，我困了，我睡会儿。唠一会儿。哎哥，你虎牙呢？哎呦我的妈呀！喂，徐哥。你认识人多，门路广，给我介绍点活吧，只要挣钱，干啥都行啊。来，卡，停，来，话题上来。把头抬起来，带的小伙不错啊！谢谢胡哥。怎么着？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事哥。没事拿着吧。谢谢哥，谢谢哥。
走吧，赶场子来。哎，好，等一下子啊！你这个不孝子！好，好，快点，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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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要飞侠，拿着吧。谢了哥，没事吧？这帮玩意他们下手也太狠了，这嘴巴给我撤的，瞅瞅，我打火似了的，你说。咱们表演呐，讲究就是一个真实。但这帮玩意下手太狠了，是吧？谁到了？没事啊，下回哥给你找个勤快点的。啊，行，谢谢哥啊，收好了。来，赶紧准备下一个镜头了。来，我这边。来，把小月币再拿回来。冯晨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是这里的剧场演员啊，到处你，徐文强。你爸妈没有教你吗？最好要谨慎啊。那个带你来的那位大哥，不知道坑了你多少钱。你为什么要来当替身啊？这行太危险了。你看你的脸。我想当演员。你想当演员？你想当演员？要不我教你啊？真的啊？嗯。免费吗？嗯，交换吧。你教我二人转，我教你演戏，这买卖你可不亏啊，徐文强。哎哎，到你了，快快快！哎，好，你坐着，我先去了啊。你刚才说小飞侠会唱二人转呢？他叫小飞侠？不然你真以为是徐文强啊？哥，你说每天也不干活，就靠你挣钱养活我，我都过意不去了。哥，要不明天你带我拍戏吧？就你那，哎呀妈，就你那拍，那剧组是谁想去都能去的吗？明天呢，赶紧就回去得了。我不回家，我就跟着你。你现在混得这么好，我必须向你学习。我爸我妈都夸我，说我想法难得正确一次。你随便，你咱俩都行，行行。哥，你说你出来吃个饭还带个罩子，整得像咱家马勺底，那多生分。你懂啥呀？哥现在是啥人？哥现在是艺人，知道吗？艺人最重要的是啥？知道不？演技呗。错，艺人最重要的就是颜值。哥现在就在保护哥的颜值，懂吗？哎呀，哥。太高级了，太漂亮了。大家准备啊，赶紧啊，拍摄阵地闲人免进。这位大哥，我不是闲人，我是家属。谁家属啊？主要演员家属。我大哥是主演，老厉害了。你大哥是谁啊？我大哥大名叫小飞侠。哦，小飞侠，哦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怎么样，吓到了吧？我大哥不是等闲之辈。当然不等闲了，是等耳光。等啥耳光啊？耳光替身，你知道不？他就是专门替人耳光的，这的确很重要，不然，这啪啪啪找谁啊？咋的了这是？你不就是吃香蕉吗？给。不吃。干啥呀？福贵，你看你这是干啥呢？哥，这就是你主演的工作呀。你每天在上海就过这样的生活，我天天靠我哥艾泽爸爸养我。福贵，
你听我说，我不听。我哥许文强不是宋某。哥，有些话我忍了很久了。自打玫瑰姐走了以后，你说你这一天活的哪像个人样？本来都不喜欢演戏，可是玫瑰姐喜欢，你就帮她完成心愿。可你这么做，玫瑰姐能乐意吗？她每天在天上看着你挨打，她都心疼。富贵，别说了。哥，从小都是你带着我欺负别人，啥时候变成怂包了？走，咱到徐克算账去。哎，富贵，干啥？富贵，伊拉西伊玛塞，欢迎光临。呀，大哥，说啥呢？骂你呢，是不是？你不说你欢迎光临了吗？让进去呢。怎么整铁棒子来呀？大哥，你不知道啥意思，就是让炕盆底下钻嘛。这不，先生，先生，稍等一下，不用钻了，直接过就可以，直接过去。啊，直接过去。你好，左前方领取一下浴衣。什么玩意儿？浴衣谁？浴衣啥？顺便泡温泉需要领取一下浴衣。啊，温泉，你洗澡的地方。对对对，大哥啊，你这上海这澡堂子就比咱家那啊那大亨强。先生，我寻我还寻喝水地方。不是大哥啊，这不整错了？徐导能在这儿吗？徐导，二了胡吃的，不在这上这干啥嘞？等会儿上收拾，咱去问问。啊，先生你好。你好，那个徐导在这儿吗？徐导谁呀？就徐科。不知道。不知道，没这人。你看，谢谢啊！你看，我说没有吧？那臭小子骗你呢，就忽悠你，就搁那忽悠你。我告诉你，那玩意儿，大哥，来都来了，咱哥俩享受一把呀！哎呀妈，看这装修，咱俩能争气吗？别的呀，啊，那都光屁股大洗澡巾，能贵多少钱？也就差十来块钱，也就。行啊，洗澡精神精神，是不是？享受享受。啊，大哥，臭小子，欠我的钱还不上，让你给我找几个女人过来助助兴，我找来仗着挨货，拿老子开算了。现在我要让你把他给我找来，让他给我唱歌。如果找不到的话，这就是你的下场。哎呦，大哥，哎呦，有水呢！哎呦，对对对，你好，两位先生，你们的手牌跟浴衣呢？是手牌？啥浴衣啊？你们不是没交钱就混进来了吧？说啥呢？差你那几十块钱啊！大哥，还瞧不起人？先生，咱们是580一位的。装什么犊子？你咋装老板呢？我俩就新来搓澡的，跟你开玩笑呢，跟你开玩笑呢。搓澡的衣服别乱扔，放到柜子里。啊，那好，大哥，那你先忙，你忙，大哥忙，忙忙。大哥，580一位啊，还洗吗？脱这样了，整吧。那衣服，不是装柜的吗？这找个柜，找。真有才！哎呀，走。那么导演，这次我跟俩主要来啥意思？就是听说可以得奖，那什么走一走，什么威尼斯金鸡、银猫啥的，完了就是见一见美女，赏赏鲜花。这可比咱家那大亨强多了。这一块，哎呀，真硬啊！哦，我懂你的意思。其实我也拿了很多国际国内的一些大奖。
太好了，太好了！你看，扶我这个手，咋整的？拿奖都拿的残了，哎呀，动不了啊！哎，哥，我就说找对人了嘛。哥，再跟你说说一点都对的，哥，这样你一定。两位，你们先泡着，照顾一下。我先去面试几个演员啊。 你泡着啊，那等你，等你啊，胖子啊！快点，快点，快！这俩盲牛犊，整个出国导航跟鲤鱼跃龙门似的，这不崩我可脸！小心，我这干他们！我跟你说，脾气越来越暴。怎么哥，你过来，我跟你说点正事。啥事？你说这回咱俩。 能不能胡白胖白胖的叫？我看挺尖挺白，他得挺尖的。哎呀，有鸽子，鸽子啥事弄不成啊，鸽子。干嘛？导演，你我听说你那啥，你找演员？我是东北演员。导演。 我也是演员，不是啥都会。那啥，咱给导演表演一段，好好唱一个。咿呀更啊，咿呀，咿呀。可以，导演不喜欢这，换个给导演唱小白脸。将军历来是新年啊，大年初一头一天啊。行，来个温柔的导演。 来个温柔的，小妹妹送情郎啊，哟哟，送到了大门东来，嘿，偏来农村帮俺跳点儿。导演，我这回给你来一个我最拿手的农村帮俺跳大门来，日落西山哎，嘿聊天呐，哎哎哎呀，日落西山那聊天那么家家户户，来来来，有完没完？ 导演，我还会算。行行，麻烦两位不要再耍猴了，好吧？我今天没带零钱。不是导演，我真是演员。导演，我是好苗子呀。好苗子是吧？你们两个到里面水池子里面去照照你们的脸，看看你们什么德行，是个人都可以做演员吗？什么事都，什么人都想做演员？ 收到请回复，六叔，救命啊，六叔，快帮我找几个反串人演员来啊，要不然我今天的小命就完了，哪怕人妖也行，对对，会唱人传那种的，哎呀，救命啊，六叔，帮帮我啊！ 那臭小子嘛！进来，进来！
谁？你个王八犊子！你吧，你也当替身去了？哎呀，李玉刚，我哥拿你当朋友，你却想害我哥。小飞侠，是你俩，你俩来正好。现在我手里有个大活，就缺你俩这样的人才呀！你这个坑货，还想害我哥，行不行？我揍他！真的是个大活呀！这。 大哥呀，就想听二人转，你俩去了就齐活了。二人转，二人转行，二人转。清场，二哥不上，哎呀，上小飞侠呀，你就救救哥吧。我大哥现在就想听二人转，如果我今天找不着二人转演员，那我就废了。哥，这是干啥？二人转真唱不了，也没有女搭档啊。哥，能唱。 我去，我就女搭档，痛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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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徐导太惨了，咱帮帮他吧。哎呀，就帮帮我吧。哎呀，他这把大碗给我请来了。飘落梅花开枝头，那一年的花径去吧，留下太多愁。不要说谁是谁非，感情错与对，只想梦里与你一起再醉一回。金曲奖与搜狐是你给我的礼物，你想一起几番轮回味一个舞，剑门关是你对我深深的思念，马嵬坡下愿为真爱魂断红颜，爱恨就在瞬间，举杯对月情似真没想到，居然都上热搜榜第一了。这么有才华的人，怎么跑去当群演了呢？哎呦我，哎呦我去！我大哥这反串视频点击率都过万了。徐大哥，我大哥是不是要火了？要是红了，我大哥可是知名演员了。哎，我说，你俩这么有才，为啥不继续唱人传呢？非得来这演戏，浪费人才呀！哎，这事儿啊，你千万别在我大哥面前提。哎，说来话长，我大哥心里吧，他有个结。人生不如意那是十有八九的事儿，他要再这么消沉下去啊，可惜喽。这啥呀？看看。这个比赛呀，那是专门为你俩准备的呀。你俩这水平去了，不得拿个前三？怎么样？曲艺大赛，我大哥肯定不能同意。哎呀，这不有我呢吗？办法我早就想好了。好久没有见过这么安静的上海了。感觉上，这世界上就剩下你和我两个人。好，停。今天咱们的排练到此结束，大家都辛苦了啊。谢谢。
小飞侠，为了你的比赛呀，我是专门把白鸽老师请来教你俩表演。白鸽老师那可是专门的戏剧演员出身呢，跟着他好好学，听到没？啊，既然你俩以前都认识，那我就不多介绍了啊。好久不见啊！原来是你呀！你终于想好要来跟我学表演了。徐哥说，下个月初，有一个演员选拔大赛。 我寻思这是一次机会嘛，我得抓住啊！你要是有空，你帮我训练训练呗。嗯，行吧，我就教教你吧。真的啊，走，太谢谢了，谢谢。我能教你一些基础的训练。老板，你等。徐导，我觉得欺骗我大哥不好，大哥那人太轴，到时候肯定骂我。富贵啊，咱这可不是在骗他呀。 咱是为了他好，况且呀，我还有一锦囊妙计。啥计呀？我好了。哎，白哥，你这教我这娘们唧唧，都女的女戏的动作呢。小飞侠，你是不是歧视女性啊？没有，我哪能歧视女性呢？现在你不都说？ 女人能撑起半边天吗？主要我们单位之前有一个就是那男的，他就成天女了女气的，完了还唱女人那歌，我就感觉一个大男的总那样多别扭啊。再说了，那也没有啥难的呀。是吗？啊，光吹牛可说服不了我呀。吹牛？嗯。我给你演一遍。来，你看看，我帮你拿一下，行不行？你帮我拿一下。好。啥妙计呀？爱情，懂吗？ 只要你哥能看上白哥，那咱以后的事儿就好办多了，对吧？就算你大哥觉得咱俩是在骗他，他能生气吗？不能。哎，大哥绝对忘不了玫瑰姐，更不能喜欢别人。富贵，这爱情你不懂，这爱情他……说了你不明白，来来来，吃饭。我还希望我从小。 鸳鸯双栖蝶，双飞，满园春色惹人醉。你看行不行？这个还行吧，凑合着。你这个手都错了，这兰花指。哎，其实我告诉你，我刚才吧，我都没唱好。嗯，我就是他们唱之前，就是都那个吊嗓。啊，对对，吊嗓。你看我给你喊一下子啊。啊。 谁？哥干什么玩意儿？哎！啊！哎！你干什么玩意儿？捂了豪风的，让不让人睡觉？哥，你看那女的，挺好看。我刚才做梦梦着女的，要不咱给个色？像你，听我们俩口音，这么耳熟呢？是那劫匪。你俩就是那劫匪？哦，想起来了，哥。 许文强那小子许文强，认识啊？我牙，就叫你给我打掉的。什么牙？对，牙是让他打掉的。不是，他牙是让你打掉的，我记不记得？啊，你给我回去，你别上来。那什么，你把那女的给我留着，我就放你走，我就不提他的事儿了。你给我回去，别上来俩。咋的？我回去。 哎呀，哎呀，别哔哔哗哗，跟给我雷他哥！我回去，我告诉你，还大招呢！啊！你咋了？这小子还对自己都那么狠，这俩肯定更狠。别在这扯，真疼啊！这老疼了，我看着我都疼。哎呀妈！ 哎呀，小飞哥，小飞哥，哎呀妈，扯着，行行行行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撑死我了！啊，疼啊！快走，快走！喂，小飞哥。哎，白哥。 我这里排练快结束了，你等一下有空上课吗？啊，
行行，没问题。你在干什么呀？你怎么说话结结巴巴的？是不是在做什么亏心事啊？嗯，我你就瞎说，我那个现在在那个超市呢，我寻给富贵买点水果啥的。啊，好，那行吧，等会儿见啊，拜拜。好了，我现在来开始出题啦，你这好好演，知道吧？你现在是一个绝世大帅哥，中了彩票500万。呀，哎呀妈！耶！仔细看，那好像没中啊。再看看，中了1000万。哎呦我的妈！1000万，1000万呐！哎，太开心了，彩票飞走了，那飞飞飞飞飞，那仔细找找。发现被一个背影看起来绝世美女的人拿走了。那么美女，那个彩票是我的，给我呗。板头，长得像猪八戒他二姨。哎呦，那彩票是我的，给我呗。得让你以身相许，他才给你。那啥，彩票不要了。1000万啊！1000万也不要了，那长得太磕碜了。下不去嘴啊！哎呀，要不那个，哎，白鸽老师，你给我表演表演，让我看看呗，我学学。这个行吧，好好学啊。一个孕妇走在大街上，突然看见了一个她前任的丈夫。你还敢来这儿？你！不要脸的王八蛋！我打死你的杂种！我，你告诉他，这孩子不是他的。我老早就给你戴绿帽了，这孩子根本就不是你的。你闺蜜来了，小子！你告诉，这孩子是你闺蜜的。哎，你这个出题太没有逻辑了吧？怎么会是我闺蜜的呢？男闺蜜。我这刚刚在给孩子打打嗝呢。其实，这孩子是我的。喂，你这太不尊重老师了。啊，老师渴了。白果，你想过当影视演员吗？其实我在剧组待过一阵子。可是怎么说呢？那跟在剧场的感觉就是不一样。你应该明白我的意思吧？在剧场表演，你能够感受到观众给你的回应，而且你能够看到观众因为故事而大笑或者是哭泣，还能够听到满堂的掌声。这对我来说，这是最幸福的时刻。不过，小飞哥，你为什么会想要当影视演员呢？影视演员真的是你的梦想吗？白哥，其实我停电了。这不可能吧？这不会停电的呀。走，去看看去。啊，好。开门呀！有人吗？锁住了。我们去那个门。走。有没有人？有没有人在？有人！哎呀，怎么办啊？别怕，别怕，没事，没事，我在呢啊！没事，没事。怎么办？我们去那个舞台的后门看看吧。好，走吧，去看看，走。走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还在里面。有人在吗？怎么办啊？今天好像也不能有人在吧？走，跟我走。
我从这翻下去到门卫大爷那块儿，把钥匙取来，完了你上门口等等着我，从那出去我就上那接你。不行啊，你这这么高，你要是摔下去受伤了，你怎么去比赛啊？你就这么不信我？你不知道我大名叫什么？小飞侠。你说二楼？哎，你妈，就别说这高度了，就是20楼，我眼睛都不眨一下子。哎呦，你别吹牛了，今年是你本命年，我不想你再受伤了。没事没事啊。哎，等等，这是我的平安符，你带着我安心点。哎呀妈，还夜乎的呢。哎，少耍嘴皮了你，快去快回，你要是丢我一个人在这儿，我就不理你了。小心，没事，你在上面别害怕啊！一会儿到门口那等着我啊！你小心啊！小心，小心啊！当心啊你！哎呀妈！小飞哥，小飞哥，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事。快去门口等我。好的，我去前门等你啊。快去。大爷，有人被锁在排练厅了，还停电了，能拿钥匙去帮我开一下门吗？什么情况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哎，好。哎，谢谢大爷。怎么搞？完了，参加比赛，这个时候可不能出差错呀。就是那个演员选拔大赛吗？哎呀，是全国青年曲艺大赛。大爷，不是演员选拔大赛吗？什么演员选拔大赛？我从来没听说过。哎，小伙子，赶紧你去开门去，拿这把钥匙，我去查一下店家去。小飞哥，小飞哥，你没事吧？你在骗我是吧？啊，你在说什么呀？根本没有演员选拔大赛这个事儿，是不是？你听谁说的呀？韩云良，给我进来。你们俩也在呢？咋的了，大哥？气氛这么严肃呢？咋的了？你问我咋的了？刚才那门是不是你俩锁的？电闸是不是你俩拉的？你们合起伙来骗我？哎，小飞侠，话不能这么说，我们这都是为你好。为我好？这还不叫骗呢？我跟你们说过多少回了？我是来当演员来了，谁都别给我往别地方扯。哥，别激动，你不总圈着当演员吗？我知道你那都为了玫瑰姐，不是你真实的愿望。玫瑰姐在天上看着也不会高兴。我真实愿望，你告诉我，我真实愿望是啥？你不从小就爱唱二转吗？你不从小梦想站在舞台上吗？玫瑰姐每次向南图，你不都是不服气吗？现在曲艺大赛机会来了。你也不珍惜呀、啊！你是不是脑瓜有泡啊？你知不知你那反串表演多受人欢迎？二人转，二人转，我跟你说过多少回了，别提二人转。要不是陪我演出，玫瑰也不至于我心里过不去这道坎儿啊！我过不去这道坎儿。小飞哥，哎，什么意思？还撞我？脑瓜有泡吗？小飞哥，小飞哥，你等等我，小飞哥。喂，
白哥，白哥，白哥，白哥。三哥没事吧？病人家属是哪一位？我。生命危险已经解除了，但现在还在昏迷当中。具体醒来时间我们还不大清楚，但你要做好半年没办法自由活动的准备，好吧？谢谢，谢谢。情绪，你们俩控制一下，好吧？白哥，那天真不该对你发脾气。你总问我自己真正的梦想是什么。我从小就喜欢二人转，我就喜欢站在舞台上那种表演的感觉。来上海给玫瑰寻找演员的梦，其实就是在为我自己赎罪。白哥，你不是最喜欢听我唱《二人转》吗？只要你醒来，我天天唱给你听。只要你能醒，我现在就给你唱。小飞侠，我唱。到天夜，刮起西北风，刮风你不如下点小雨好啊，下小雨给我的白哥行吗？
但是下个月嘛。妈呀，太贵了，大哥，咱得想个办法呀。福贵，体育大赛那个一等奖的奖金是多少？好，我知道了。哎，白哥，日落西山啊，黑了天啊，哎哎哎呀。日落西山，黑了天嘛，家家户户把门关，他妈喜鹊老啊奔大树，家巧扑克奔方言，十家道友九家锁嘛之。完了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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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大哥这回真疯了，在里边蹦哒哒的。哪能啊？咱们也准备准备吧。准备，准备啥呀？跟他一块疯啊？我准备报名啊，徐大哥，你想啥呢？报名。他同意了？不是同意，是我大哥提的，还说非要拿第一。哎呦我！哎呦我！哎呦我！你在这吵啥呢？不能小点声啊！我在里面给白哥跳舞呢。你继续啊。啥都没看着啊。So
相随，缘尽生长相随。小飞哥，白哥，白哥，你终于醒了。啊，小飞哥表现得不错啊。你都看了？你不是说叫我别指望你来医院给我表演吗？谁说的呀？你做噩梦了吧？你现在可是大明星了，我可请不起你。真的是，白哥，你还记得那500块钱吗？这500块钱，我愿意给你演一辈子。我愿意给你演一辈子啊！少一分一秒都不行。哎，哎呦，我电死我了！哎呦，我也受不了了，真的是。白哥，你可把我吓坏了。小飞哥，这阵子辛苦你了。只要你能醒过来，我做什么都愿意。白哥，答应我，以后永远不要离开我。上那儿唱歌，完上来是火，老多人喜欢他。那还不简单吗？哥现在带你出去，完成你的心愿。不行，门口那帮穿白大褂那帮人不能让咱出去，揍他。就那帮人，他能拦得住你哥我吗？走，我带你走。我跟你说，啊，这两个精神病人病情很严重啊，一定要严加看管。好了，头。那啥，哥，那把他的传家宝给抢了。那可不咋的，哥，我跟你说，我先试压了，这玩意啥意思？是。哥，他让我添数，添啥数啊？说你笨，你还真笨。现在什么高科技了？肯定是钱数，填的多了他就进的多呀。啥？我先填啊，哥，我先填，我先写个600。你看你这小家子气，写得写，整也得整个大的嘛。2000，2000好啊，2000我能给我媳妇买老多东西了。你看来写，嗯，支付成功过来了，是不是哥？哦，对，支付成功2000，过来没？哥，必须过去了，过去了，你看支付成功。哎，地面电话，地面电话。买干啥媳妇啊？啥玩意儿？我没买东西啊！什么玩意儿？付两，我给你刚转过2000块钱，你说啥玩意儿？你有病吗你啊？你是不是傻？你哥，你说他花，付哪去了？哥，不可能啊！这，哥，要不你试一下子。